妈，妈又没在家。你有一块钱，妹妹走，我带你买吃的。老板，姐姐卖什么呀？老板要个腐竹辣条，一包鸡头。我爱包小包红苞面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蜂鸟出现它的影子，带来远处的奇幻无情的战斗。老板叫我拿个大肚小包。雨山那是飘零，燃烧少女的心。妹妹帮我拿着，坐好了啊。